换个钓法啊，越难钓越要钓，挑战全国所有最难钓的小泡黑坑。又有个老铁啊给咱留言说，在广东啊有一个塘，鲫鱼呢正钓呢还可以，因为鱼密度大，都是接口。说这个塘底啊都是这种石头底、沥青底，还有一些啊可能是臭底了，所以这个鱼就不下底，太阳一出来就没什么口。然后偷驴呢，他去了几回，4个小时就钓个1、2条、2、3条。问咱们敢不敢去？这种难度对于我来说，那就手拿把掐啊！咱今天去打探打探，看什么情况。兄弟，这是钓鲫鱼吗？鲫鱼。这水只有这么点深啊？很浅的。哦，我说那水怎么就是？我以为你打浮呢。水很浅。水很浅啊？还有口吗？不行了，这里没昨天放的鱼都出完了，今天才。哦，没啥底鱼啊。底鱼啊？我说没有什么底鱼啊。没有什么底鱼。这平时多少钱啊？收费？这里是120。120，4个钟。4个钟。口太少，还没什么底鱼，确实难度很大啊。你好，兄弟，钓多少了？钓了1点吧。钓了1点啊？几点来的啊？10点多吧。10点多来的，结束了。结束了。哦，兄弟，你刚才说这个底是什么沥青铺的底啊？那边有沥青。哦，那边是沥青铺的底，有一点沥青铺的。然后这边是臭底了，是吧？应该是臭底了。臭底。里面泥还是比较深的。臭底。那这鱼爱起伏是吧？对，鱼爱起伏。鱼爱起伏。刚才问那个兄弟，那兄弟说放的鱼基本上给钓没了，所以明天来难度更大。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塘啊都臭底，然后有一些沥青铺的底，所以这个鱼特别爱起伏。看看明天我能不能钓着鱼吧，没鱼的情况下能不能钓着鱼。走，咱今天就占这个钓位啊。好，就在这钓。今天100块钱的偷驴啊，肯定鱼也不是很多，1斤的虾肉鲫鱼散泡，赤尾青半包就行。这是有虾的散泡啊，做窝来鱼就不走，还是巨鲫，来1盖，所剩无几来1盖，麦奶味的小妖精来个1盖，维生素的药酒莴苣来个3盖，就靠着小卫星把鱼弄过来呢。1比0.5的水啊，稍微开湿一点，表面上撒点六合香，来点虾肉豆留底窝的，让这个鱼来了以后啊不能散。咱还是开虾搓，10个虾加点水啊，拉个40下，搞出来。来点虾开胃，把虾变成甜味的，弄点咱这个虾搓，给它表面上撒上一层。好，划到谁就是谁。江苏老铁，鱼竿1只，鱼肯定不快，所以用个软竿，直接用浮杖的 2.5H 4.5米的啊，主线0.6，子线先打个0.4的，因为昨天说这个鲫鱼放的比较大啊，都是6、7两、7、8两的。然后呢，浮漂呢，孔雀鱼的107的4号，是现在2点几克啊，调5目，钓个3、4目、4、5目啊。今天就这么干，停养开钓，先做竿窝啊，不用做太多，偷驴嘛，是吧？出发吧，伟大的钓手。搓饵啊，找个底，这个水特别浅，所以呢，咱们就钓的稍微低一点，从2目开始钓，带个小散泡啊。走，什么刮底呀？还有这个刮底，看样真是像他们说的，这水底下是沥青啊，石头块块，这鱼肯定不下底呀，只能打频率了。哎呀！来吧你那宝贝儿，哎呀，下来了，给我来个接口！呀！抽了半个小时啊，终于来了，一下是一下。哎呀，这大板板漂亮啊！来鱼就是好现象啊，这鲫鱼都是一群一群的啊，坚持啊，我这频率没白抽啊，接着整。来，宝贝儿，哎呀，这小节奏上来了，又抽了10多杆，
小节奏，你给我上来了。鲫鱼确实还可以啊，都不小。哎呀，感觉啊，条条基本上都是鳞底芥啊，所以呢，来点飞签。这塘底啊有点脏，这鱼啊找不着饵，所以啊，咱就打接口。饵料一定要搓小一点啊，这样的话呢，比重能轻一点。散炮也得带小一点。走。来了！哎呀，这小口老漂亮了！来来来！哎呀，这都没人钓啊！这，哎呀，这头驴坚持就是胜利呀！都没人来，今天又让我捡上了啊！换个钓法啊！这个鱼啊，都是离底芥，带着散炮呢。走得太快，所以啊，咱给它扑窝，水面上一抖，然后搓2个饵料钓个1条补窝，保持一个雾化带，然后咱就干搓着钓，这样的话走得慢。走，你看看，这不就来了吗？哎呀！这不就来货了吗？钓一条鱼，咱就补个干窝。哎呀，好，搓2个小小的饵，然后走。哎，来吧，宝贝儿。哎呀。哎呀，好嘞，漂亮，过瘾啊！来吧，宝贝儿，哪里跑？哎呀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今天站起来了啊！没人钓我才钓呢。哎呀，大板板，哎呀，来吧，宝贝儿，全是接口，小鲫鲫，我冬天里的最爱，你就是那一把火。哎呀，小鲫鲫，上来吧，小鲫鲫！冬天里的一把火呀！呀，这啥呀？哦，饵料。还行啊，咱们今天4个小时钓了有30多条。昨天正钓没剩多少鱼，今天偷驴都没人来，那咱赶上，这肯定多少得有一些不开口的啊。这个鱼呢，这个塘底呢是那种石头底、沥青底。昨天也是说了，说塘底有点臭，所以啊，咱们打飞签，后来飞的比较高，半飞签，基本上都是接口，到底也不能等。然后咱就散炮啊，扑窝，然后搓小饵钓，让它下降慢一点，让它能接住，到底每口1、2秒咱就扬了。所以呢，就打一个接口啊，就算是带散炮，也得是带一点点，就有点烟儿就还可以啊。行。效果还不错啊，今天也挺过瘾，继续留言，继续干，走。